回来年货买回来了。咦，看着买年货卖了，赶紧做，你找他毛去。买这大的鱼干啥嘞？爸爸，你看还有灯笼嘞。你就找他毛，俺俩挂灯笼。来，再拿一个。爸爸，这灯笼真好看。红红火火过大年，走，挂那吧。捏个花边。一切都是柔软又宁静。切成段，包上走。掰上一圈。铺上一层枣，再铺上一层面。这是最平凡的一天啊，你也想念吗？把它裹起来，裹好的花放中间。爸爸，今天是虎年，你给我做个小老虎呗。好嘞。没牵挂，只有晚风轻拂着脸颊。戴上眼镜。哎呦，做的还挺好看的，那我都等着吃了。中，咱开始去蒸了。好。日落之前，斜阳融在小河里。大火蒸半个小时。过了黄昏时，常收获很满意。朋友打来电话说他在等你。开饭了。